你别笑。我早就产生教你哦，你别吓唬呀！你赶紧上可乐西。粉红色的外衣是为你做的，为什么你的样子就是很难过？爱你的日子要多么那么多，想要把你吃掉，我真的舍不得。妹妹可爱的脸也是粉红色，妹妹好像恋人是牡丹花开过，为我送来一个热吻，一阵阵痛。到底怎么将你爱上我？之前动完这个有事，别这毛病。像火龙果，酸酸甜甜滋润我心窝。风吹使你燃烧了我的寂寞，你的爱就像火龙果，捧在我怀里，只喜欢你一个。春去秋又来，就算四季过，等到你再回来陪我。像小说的喜欢我，可我却觉得它有点涩。一直长得惊人一朵，可只都会上我。喜欢约我 K 歌，在葡萄加我微博的句子 QQ 留言，草莓微信给我，在我心中早有说出。